和对方也只是朋友，这个是真的，就是确实是朋友。那我觉得未来有很多不确定性嘛，但是我很清楚知道现在想做什么了。对，就算拍拖都唔紧要 ，fans 话会一直支持你，不离不弃呀。林明晶星期五在旺角出席活动，同几十名 fans 互动合照。fans 的支持会不会成为他和 Eden 恋情的强心针呢？可能我年纪大了吧，也不小吧。如果我有拍拖，他们应该都会祝福的。我觉得就是如果有遇到喜欢的，我也会好好的把握吧，就是不着急，然后需要时间认识，确定了我觉得才会想要去开始一段感情。因为对我来说，要进入一段感情是要很多心力的嘛。他说将来拍拖的话不介意公开，但会尊重对方，双方要有共识才会，不过自己一直都低调处理私事的。林明晶今次来香港行程匆匆，星期六就飞去台湾拍摄新歌的 MV， 未有机会和 Eden 见面，但他们有 send message 联络关心。他讲笑话，昨晚的访问是用生命回答，好怕讲错嘢。之后 Eden 都有 message 他，问他 OK 吗，他就回复说自己挺好啊。